把它弄起来啊，就然是后，部队外的，就是内部给李总听听，哈哈。对对对，因为你说的清楚嘛，我们大家都记录一下。我觉得你这个 idea 是非常不错的，哈但哈，啊。我们等高总过来，像我们，你这是在哪里啊？我在朋友家了啊，对，我知道你们家哪地方，我们好像你们家我已经很熟了吧？对啊，这是在朋友家了啊，没事，不影响咱啊，那是那是，我嗯，们先等高总，高总怎么没有来？行，最近的市场变化还是比较大的哈。哇，最近这个是好市场，哈哈哈哈。啊，好市场对我们来讲是好事啊，是好事，那是我们就是要波动嘛，要果冻，对对，呀，因为这个时候才显示这个叫功夫嘛，对吧？这个没功夫也不行的啦。对，我想做一段呢，做一段，咱把那个什么，就是这叫。示范账户嘛，对，哎，我跟你把讲这啊，个，这次呢，通过你，通过杨总呢，这个曹总是一个非常理想的合作伙伴，对，非常好。高总来了，高总来了，好像从他这里来搞呢，资金是不成问题的。啊。我跟你讲，有你这样的支持鼓励，我们肯定成功的吧？肯定成功，应对该呀、是。啊，哎，你好，哎，你好，王总，我一哎，路你是在黑暗的地方啊，高总，好。哎呀，我们又两三个礼拜没见了哈。哎，哎呦，您给我那个菜呀，我们家都说那非常好。好，这样好了，你高总还专门给人家 surprise 哎，哎，没有，刚才一下子黑了，然后一下子光了，这事情，我们用手机，我是用那个用电脑清楚一对。点。我们先请这个王总给我们介绍一下啊，这个王总有个非常好的主意，这个可能是对我们公司非常有利的好啊，谢谢他们王总说对我说们公司的啊，支持啊。我们先听听，是啊，那个嘛呀，我呢在国内那头不有一些关系嘛，现在呢，他们有一个产品，效果啊，是这个中药的产品啊。但是，在国内正在办的几个证照，是在北京的武警第三医院，要做临床。这个市场呢，怎么讲呢？我想做呢，把它做到加拿大来，这个获得一些证照嘛，因为中药全是天然成分，它能够。加拿大的一种这个保健品吧，然后这个保健品是特别适合卖回到中国的，它这个本身在国内是个药啊，是个药品。那么呢，在这面呢，我想做一个商标，然后呢，出一些个标准的文件，让国内呢按照咱们加工。实际配方呢，就是国内原先的药的配方，这种就是配方出海的项目有很多，有很多。现在正好呢，哎，这个有这么一个方的吧，效果比较明显，就是他吃完之后有疗效，一段呢在抖音上卖的。后来因为它效果太好，让国家给封了，因为它没有号嘛。因为你既没有这个药品号，也没有这个国内叫保健品号，对，那么呢，你就属于非法的这个生产，非法销售的。我对，想了那么个捷径啊，我说你就别办国内那号了，我们来，哎，我从小，后呢，我可以卖回去呀。因为它疗效好嘛，你看，对。
对，你调校好的话，你就是在这边，我们就帮你注册一个，在加拿大卫生部注册一个叫 Natural Health Product， 就是健康的这个那个叫自然的健康产品。我们在英文叫自然的，英文翻译为自然 Natural Health Product， 就是自然的健康产品。那么呢，我们中国叫保健品，美国叫做什么？美国叫做添加剂 supplement， dietary 就是饮食添加剂，对，名字不一样，对，嗯，对。然后呢，注册以后呢，我们可以在这边生产，你也可以在那，应该在那边生产也可以。然后呢，你听我说，我们这边注册以后呢，你想要再到中国去注册，应该也很快，知道吧？反正我跟你们天津人还很有缘分哈。怎么呢？是我以前有个合作伙伴，因为我是搞食品安全培训的，那么一个合作伙伴，他原来专门就是搞这个保健品，这个中间这个药，中间成分药也好，保健品啊，中间成分的那个进出口啊，特别跟你们天津有个天成，不听说过没有？天成公司，天成制药公司，天成。天成，不然听说过没有？我不知道大不大，我不太清楚。对，原来跟他们合作的，跟他们天津合作的，现在他们做了很多年。不过这个合作伙伴呢，哎呀，很遗憾，去年得肺癌过世了。不过没关系了，我们这边还有另外一个朋友，那天庞总见过的一个庞总，他在这边搞这个开发的，他也这边也注册了很多药。如果你委托他帮你这边办的话，这个我们的那个这个叫保健品的这边只是那个什么注册一下就好了，注册登记一下就好了，没有太多的手续要办的，对，相对比较容易，对。对，我就想，如果要是那嘛，现在绿世界那边怎么样呢？用他的证照好用不好用啊？用什么？就那个、用我们枫叶。枫叶嘛，啊。高总就是用我们枫叶公司、那个、我们枫叶的那个去申请是吧？也可以，我想应该可以。不，现在我跟您讲是这样啊，申请不申请都不重要，因为枫叶现成的、它这种东西啊都是纯天然制品的，配方也不大。关键是中药那些东西跟咱这面的提取的自然的区别不大，你检测对，然后没有洗可以吗？对，所以我觉得也可以，目前可以纳入我们公司那个大健康概念，因为我们做那个麻醉药，就是汉麻麻醉药，我们也提取里面两种产品，叫 CBD 还有 C 什么 D 啊 ，Crystal 还有什么 CBG CBD， 对 CBD、要一个那个最简单的就行，实际有一个关键的问题呢、这里面是委托国内去生产加工，在加拿大咱们只做一件事，就是包装。所有的产品呢让国内做，因为这面大部分90%的都是国内做的。对对对，我知道，我们这边都是去配方，对，很多生产在国内，对，因为国内相对来一个国内的一个生产价格能力很强，这个市场很大，我们何必就是运来运去呢，没必要嘛，对。对啊，就加工就完了啊，对对对，这样非常简单，而且呢对对对马上就能运行起来，对对对，应该很快。应该很快，销量还不错，要不不会引起那个国家的重视嘛。对对对对，因为你这个属于非法的那个，如果你小量的话，对这个市场没有什么冲击，你这个属于双无啊。没标签，没有国家没有没没标签，国家没牌照，知道吗？就没有那个登记注册，对啊。是的，嗯，对。行啊，你这个可以把相关的信我们建立一个联系吧，我也跟公司这个李总也汇报一下，我也问问这边的朋友，因为我是没办过这个具体登记手续，我问问这朋友一办就可以了，这边很多搞这个保健品药的，对，看看自己做一套手续，如果复杂 对, 对, 对，不听说不太复杂，对、但这有几点，就是说我从资本角度考虑啊，并不是从这个市场的角度了啊，因为市场现在有现成的市场，那边一旦给推，咱这边就是生产加工也用国内的，咱只是不出了一套手续让它合法化，对，想合法化，对，让它合法化，这样呢不大家就很快能够上手，但是这要对于一个上市公司来讲它就非常有意义，对，你的产品卖到中国去了，
用的是你的、嗯、用的是你的号，而且这那名正言顺是这个出口到中国，并且呢它的销售业绩良好，嗯，销售肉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概念， 对， 对，一个很好的一个很好的一个什么一个借壳上市，对、啊、就是那个借壳这个你不叫上市，只是你在市场上了，就借壳就借这个壳把它那个啊那个合规化，嗯，合规化。不过呢，你知道这个王总的这个想法是非常好的。第一呢，就是说这个这样一个我们合法的一个手段工具，对吧？第二呢，它那个市场很好，赚钱呢。对，关键问题是能赚钱呢。上市公司就是目的就是赚钱，你要赚钱，投资人就来；不赚钱，投资人就不来。这个很简单。对对对。对，但是呢，王总这个事情呢，他就是很赚钱，就跟我们原先那个高总一样的，不是一个工总一样的，工总那个、嗯、那个公司买了个保健品到国内去，加股票，对吧？他是跟那个金融资本运作结合起来，嗯，所以呢，他这个生意做得非常非常的快，非常非常大，嗯，因为这个东西呢，其实你知道。其实呢，不管是直销、全销，还是搞这个保健品，搞什么的，都是回来赚钱，对吧？嗯。投资也是回来赚钱，哪个东西赚钱快，谁就往哪走，对不对？对啊。因为那王总呢，他就第一呢，他懂市场；第二呢，他有好的产品；第三呢，他知道这个金融、这个资本运作这个事情。所以呢，这个跟我们结合起来呢，就是非常理想的。因为其实投资人说穿了，就是回来立逐利嘛，投资干什么？就是回来赚钱嘛，是吧？嗯，老唐，这是你个人的这些这个大观念哈，金融观念，我知道金融观念。我们是搞金融的，就是这样的。你不信？我知道，这是你的金融观念。但是从我这个专业角度，我觉得局限一点哈。我们要注册的话，我们需要提供很多的相关的这个数据的，对对啊、成分啊，这个啊、相关的那个啊、这个效果试验呐、啊，还有毒理试验呐、啊，等等方面，因为我们这边要注册一个东西，需要备案的，对，备案的话需要很多数据的。应该我们有货呢，还有就是如果说你们有销售的，已经有预销售吧，我们叫预销售。也告诉我们这个政府预销售的那个、啊、情况，然后呢，我再跟我们这边的相关的专业人士啊，办过这个手续的专业人士，我们再探讨一下需要什么东西。那么你这个材料也需要去翻译啊等等方面，我们呢就是看看这个我们这边这个技术方面，就是这个手续方面，这是一个问题，就是登记注册以后，我们这个委托中方啊在生产。因为委托你生产以后，你拿着一个批号到那边生产，生产以后你可以在那边销售都无所谓了。不是，我们在拿了批号以后，你还是要到中国去再注册的，知道吧？还是要到中国再注册的。不用的。啊？不用。我跟你讲吧。可以了。上次呢，我跟你插一句啊，这个小红知道，我们这个龚老板呢，他在这里呢。生产产品不就有了一个产品的这个规格产品，因为要买的人特别多，呵呵，然后呢就是在这里呢一大笔的发货，那现在如果刚才王总这样的话，货都不要从这里发，就从中国就可以不用，那不用，那不用，我知道，对不对？然后呢这个钱呢就直接就因为要大发货，这一点就是那方面，咱还得做一个在这边加拿大到包装，然后从我这样中国是不检查的，如果在国内的话手续太繁琐了。对，我们应该提供相关的这个相比这个包装卸制什么之类的，对，我们弄好。对，加拿大要这些都是中国人做相比卸制包装啊，都是很用的。对，我们可能会弄一个中英文的为什么第一那种，对啊。对，关键问题是就是说他这个东西没有害处。不有效益。这方法不对，我再说。啊，你们都听清楚了。啊，重讲一遍啊，这个产品用绿世界现有的那些个注册的证号就可以，不需要中文的。
他卖到中国是跨境电商的模式，是直接货寄到了客户的手里面。哦，你是直接用，哦，我明白了，用你这个销售渠道，这个跨境电商过去直接是英文的，我明白了，不需要中文。哦，就是直接英文的。我跟你讲啊，王总呢，这很多 IP。王总，你这个，王总，他王总现在，王总练现在练你这个什么？这个跨境电商，这个天桥是吧？天桥。对。第一，要产品好。这样。第二呢，要有人愿意买账，对吧？对对啊。第三呢，有合法的收，就是收银的一个地方。合法的手续。嗯。王总明白了。没错吧？对呀、啊，做生意的其实呢很简单，所以呢，当然这些都是要配合，对吧？对，不论是质量检查也好，专业证书也好，质量包装也好，这个都是没问题，就是有钱都做得好，我明白，呵呵我明白。我律师店就用律师界现成的就可以。对对对。那什么，他原先不也有吗？电号。这个律师事件它专门有这些对枫叶律师事件，我们的那个我们用我们的 logo， 用我们的 logo， 用我们的那个标签。对，你看到没有、logo、这包装多漂亮，需要我们签，你看吗？对，你不就有产品吗？有产品我们这个是然后再增加几种产品，碳嘛的提取物，那个就是止痛药。对，关键问题是呢，我跟你讲王总，这个是我们公司就是以这个汗麻为这个基本成分的这种，对，你看这上面有那个什么sleep， 这是帮助睡眠的啊，这个帮助睡眠的，滴的放舌头下面啊，有 NPN 编号吗？这些全部有的。我想问一下，哎，你那个是出于这个药还是出于保健品啊？就保健就是 NPM 号，你看一下。NPN 号你看一下，肖红你看一下，你下面有没有那个编号？你看这里很大情况是保健品概念，这个字很小啊，我真的我得慢慢看。你自己看一看。就是我呢讲那个我刚刚听了你们讲了以后呢，嗯，第一个这个跟我们公司还是很 match 的，因为我们一直是做这个保健，哎，保健这些健康。健康市场的这个产品，这个是也挺符合的啊。第二个呢就是那个啊，第二个呢那个 GMP 你怎么去那个，你刚王总你的产品一定要有 GMP 认证，这你就不用说了，我就问你那个编号有没有。编号我不太知道，我得问一下，看一下啊，那你看一下有个那个NHP NHP 号码 ，Natural Health Product NHP 的号码有没有？是药还是保健品？它有 NHP 号码。这肯定是保健品，肯定不是药的。对，是保健品的话，你看有没有 NHP 的那个 number， 告诉我，找一找。哼，那我们公司就直接帮他们信息就完了。没问题，这个事情呢，我们今天讨论这个事情呢，明天李总就可以扎铺了。他那个有人在做这个东西，我们公司有那个人在做这个东西。对，关键问题怎么了？就是王总，这个核心的问题是这样，王总有个好的产品，嗯，第二有中国的巨大的市场，对，投资人愿就是那种就是消费者愿意买单，嗯，是吧？这样的话呢，投资人就愿意投入，就是个逻辑，对吧，王总啊？对对对，给上市公司多了一个项目嘛。对呀、啊，对，没错，对，我们是一个项目，上市公司，上市公司就这个一个产品嘛，就是一个项目一个产品嘛。对对对对。我们现在有很多产品，其实我们现在已经大健康的这个在这么一个在这个一个 group 里面，就这么一个组里面，像我们现在还有房地产这一块，现在有这个保健品这一块，现在在保健品这一块里面想要加一个产品就完了，对，嗯，对对，就这意思，是吧？就这意思嘛，是吧？简单了嘛，是不是？我跟你讲啊，这个王总的思路是非常清楚。哎，那个。那个我们公司已经也有那个精油在中国已经在那里卖了。我问你编号有没有？
有些人你看我看一下有没有，哎，我没认出来啊，这个我不知道它的编号在哪。他因为他下面的信息太多了，他看不出哪一个。明天问问啊，麦克这个李总就行了。等一下我打个电话去，我看要他发一个标，我要那个，对，我等一下要那个 Frank 给我发一个这个产品那个什么那个标签给我就知道了，我一看就知道了，你不懂，我等一下 Frank 给我发一个这个产品标签，哎，这个你现在是专业的，他发一张纸给我，一标签纸给我就完了，我一看就知道了。对，因为我们这上面有那个著名的就是 all natural， 就是全自然。我知道 OK。All organic 就有机。Okay. 现在关键问题，人家要批号。我知道，我也听懂了，唐先生。哎呀，去批。那个啊，听力没问题。那个，我只是说，我看到什么没看到什么，我告诉你那。行，我知道了。嗯。行，我家里面很多保健品，我一看是加了生产的 NHP number 就完了。对，应该是。这个高总是专业的。你谁也瞒不过他。没有这个是在金融上的事情，谁也瞒不过我。没有了，这是神的恩赐了，这个也不是我自己的功劳了。哎呀，这是神的这个你是专业的，恩赐了，神安排每个人。过去这些年呢，我也一直在这个。对。过去这些年我也一直好，啊，然后我们弄了以后就跟对方，我们在如果这个是可行，然后呢大家就先向下一步好吗，就是关于这个先把这个东西弄了以后，对，就是这个产品生产啊，等等方面啊，就是然后这些东西都是王总来给你们，就是利益分成等等方面啊，那的方面啊，对，那当然的，对，那个就现在有没有现成的这些编号什么的，有的话，对，我知道就容易了，我知道，如果这个都是保健品的话应该就容易了，就但是好像是要经过这边的那个检测呀什么那个的，因为你知道李一辉的那个产品精油它是在中国生产，但是呢他把样品发过来要经过这边的那个，然后才能注明，关键问题是这个，哎，重要啊，每一批都会做那个，那不重要，有没有编号是重要的。对，这个如果说我们这边不是我们这样的哈，原则上是这个产品啊，健康产品我们要 claim， 就是我们要宣示有哪方面的这个功能啊，就是那个预防功能、保健功能。那么呢，我们你听我说，对，现在我们的成分就要达到一定标准。打比方，像我们这个 omega 3就是不饱和脂肪酸。我们要 claim 这个产品，还有像那个这个鱼啊，这个海豹油啊什么之类的，如果你要 claim 那个什么是有哪方面的那个功效的话，它要达到成分达到一定多少，因为这个我们这个 FDA 就是食品药品法规里面就是关于这个健康声明它要达到的那个技术指标，就产品的那个含量指标多少，这是规定的。这是规定的啊，因为我是做这个东西的，对，它规定的，对，所以说就根据你那个产品将来在国内销售啊，那么呢就是你就说我知道你有客户有你的市场，但是呢如果说你要求我们这边帮你要把它这个声明是这个某个含，因为你是就是你要你就说你拿一个功能，如果你是说是心脏病呢。对心脏有好处，那么降低这个降低这个心跳啊，会干什么东西啊？那么我们就有一个说明了。那么这个某个成分就要达一定标准，达一定标准的话，那我们就要把这个你把那个样品寄过来，我们就要去做测试。要到国际认证的实验室做，国际认证实验室做测试，测试达到这个标准以后，那么呢，你就可以做这个那个健康声明了，叫 health claim。对，是这样的。没错，对对对没错，是。因为李一辉的产品现在还等着在这里那个吗？对，不奇怪，因为你没达，如果因为你还没，因为测试还没出来嘛，或者你没达到嘛，没达到那么，关键问题是你还要经验呐，就是或者你在自制的时候，要么自制的，要么呢你就是什么呢？你那个自制，你是用这个油制啊，还是水制啊，还是片制啊，还是这个胶囊制等等方面，那么呢，你这个里面 claim 那个有效成分啊，就要达到多少才能够那个是。因为对还有呢，就是你国内的那个生产的那个东西是用什么是什么制？对，一天要吃多少？对，才能达到这个保健效果等等，都要有明确说明的。对，
对，因为你有个那个你有个那个 direction 嘛，就是那个什么，就是每天吃多少啊什么之类的，你要吃了，你一天要吃进多少锅那个有效的那个健康成分呢、啊、你才能起到保健作用啊，对啊，这样的。这个就是下一步。你要认证的话，他就必须要经过实验室的那个啊，对，国际认证的实验室、嗯、国际认证。这个都不还有呢，就是你这产品你到时候是 made in Canada 还是 made in China， 这个就是王总、嗯、你到时候产品上面标注是中国制造还是加拿大。你听我说，哎，这样的，那 Crystal 这样的，就是你他这样的，他是 made in China for 哪个公司，For Maple Leaf Green Cooperative Canada， 知道吧？明白意思没有？在中国制造是给那个什么，给加大枫叶那个绿色枫叶造的，对，就像苹果一样的，没有？对吧？中国制造，知道吧？加大造无所谓，但是你是给他公司造的就完了，加大公司造的。我懂，我懂。但是有一点，如果说你已经有一大批的这个现成的客户了，那是另外一回事。否则的话，作为中国那边的人啊。他那个你 made in Canada 和 made in China 他的那个可信度啊是完全不同的、啊、不是因为你这样的，因为他现在那个客户这样，他现在的客户呢就是他知道这个产品在中国制造的已经有客户了，那么呢就跟他说那么在你们这个是销售的问题，就销售这个业务代表就要跟客户说明啊，是因为这个因为在中国是碰到这个注册问题、我们到加拿大来注册、但产品、成分各方面要求都是一样的，对，你跟他这个销售代表跟他说明就可以了。我举个例子跟你说啊，就是我过去几年做这个 USANA 呢、其实在中国他把那个宝英买到了，好多产品是在宝英在北京一个很大的这个工厂在那里做呢，但是配方原材料都是美国这边进去的，对对对 formulation、都是美国进去的，就是有几次啊，就是我国内的一些客户啊，客户呢看到是从中国寄过去的，他就说哎呀你这个是中国产的，我说不是，是美国的、哎、我都明白，不这个慢慢都接受了，对，不是对你这个USANA来说可能是这样的，因为你是美国公司，希望产品在美国生产，但你在中国生产或亚洲生产，或者他可能有些怀疑，那么这是某些客户就是这个知识面不太广的，你像这个属于像那个天津这个王总这边的朋友这边就不存在这个问题，为什么呢？因为他这个他吃的东西就在中国生，他就在中国生产的，就跟他说明我们在中国就是这个手续没有合法化，我们现在换一个合法的这个手续在这里，其他什么东西都一样的，说这个东西呢就比你USANA就那个推广容易多了，因为新产品你说美国的那么中国生产的是不是，你跟他说半天，像天津这个王总这个他的朋友这个东西根本就不，就跟他说明一下就完了，在中国有手续没有那个就完了，那他已经知道这个产品那就没问题，不知道的人有些人就崇洋媚外，我跟你讲，你要是不知道这个产品去推销的话比登天还难呢、王总这个产品是畅销产品，已经有了情熟了嘛，只是换一只是这个中国许是没有没那关键问题是他的主要问题不是客户的问题，而是对合法性的问题，对吧？对，合法性的问题这是关键，对，解决了一个合法性，其他就好办了。对，就是解决了合法性的问题，就是收钱的问题。对啊，对。然后呢，我们是怎么样那个的？因为我们上市公司也是要找一个赚钱的东西，就大家都。对，这是个很好的主意。对，谢谢王总，谢谢王总的介绍。对，看看这个上市公司。王总跟我们是对啊，这个因为你的这个在国内这个。做了很多年，我们以前还算办过这个这个同行哈，质量监测哈，质量检查，对。你是中加海关的公安员？没有了，这个王总以前算那个标委会那边了，对啊，标委会原来在我们质检总局，对，现在划到市场监管局去了，对，是，行，行啊，我就跟李总说一下。先问问他，就是这边这个是由我们公司来帮你们申请，需要就是因为我们原来申请这个汉麻产品的时候，这个手续怎么样？然后你这个东西呢，大概需要一些什么资料？然后我就问你那边要好吧？就是看看你们提供什么东西，
那么呢，在关于这个将来这个分成啊、收费啊等等方面，就我们就还谈细节了。为什么呢？因为想象到，如果你这个成分寄过来以后，你们我也建议你们那边就是尽量把这个什么呢，把这个标签就是做细一点，就是你是什么功能，然后呢，就是含有什么主要的那个健康成分。那么我们就要用加拿大这个 FDA 加拿大食品药品那个管理这个法规里面的那个标准啊，我们有个那个 table， 就标准 table， 那个啊就那个regulatory table 啊，就要列明，然后我们就要去实验室帮你做一些测试啊什么的，测试完了以后达到这个标准以后，我们就可以帮你做这个声明了，健康声明了，是这样的。对的，对对对，他有这个。不要搞啊，只要。是个产品就可以哦，那就是不要具体的，就不要具体那么细的东西，对啊，就把产品定一个名字就好了，那就简单很多了，那就简单很多了，真的，对，名字就可以。行，我明白了，行，那我就跟公司再汇报一下，我们这边帮你申请这个就是 NHP， 就是 NHP 这个号码，它需要一些什么的资料，好吧？对对对，好的好的，行，好嘞。谢谢田总，谢谢那个王总，哈哈，什么叫谢谢你啊，王总，好的，谢谢你上次帮忙，我们努力啊，谢谢你，下次再给你带点那个野生，下次再给你带点野生三文鱼去，哈哈，我们是钓三文鱼，钓到二十多公斤二十多公斤三文鱼啊，我们两个上个礼拜到那个破了后不去，那个三文鱼简直多得不得了，你就不要去钓了，就去抓就行。我现在这个时候三文鱼就很老了，不好吃了。我们大概是六月份、五月份、六月份、七月份钓的三文鱼就好吃。对，这个时候的三文鱼都不行。现在三文鱼那个肉很老，不好吃。对，对，差十万八千里了。鱼，我跟你讲，这个时候你钓个三文鱼20磅，一点都不好吃。对，而且还有就是我们现在在那个超这个农贸市场这个超市买的三文鱼都是人工养的，它不是野生的，对。对对对，对，野生老的就不行了。三文鱼可能三文鱼吃老的跟吃。对，不一样。我们大概五六月份的时候，三文鱼特别好吃。对。行，王总，那就谢谢你的这个提供这么好的信息，帮我的忙啊，支持我们公司，好吧？代表公司，谢谢你上次帮忙。好，谢谢谢谢，一定要合作的吧。对，今天是我们感公司感谢你，咱们这个唐总、肖总也非常感谢你，真的非常感谢。好，行，好，先这样，好，好，再见，好，再见，好的，拜拜，拜拜，拜拜，谢谢，好的，拜拜，